即时咱互相请安讲，看到你真欢喜，耶稣疼你。真欢喜看到你，耶稣疼你，真欢喜，甲咱大家做伙同工，就看到大家真欢喜。各位亲爱的弟兄姊妹，咱对今仔日的这个段落，咱要来看见这个约瑟伊的这个造物，来思考咱生活中的境遇，甲咱的感受，甲咱的态度。其实若照这个国语的这个讲法，会当直接讲以德报怨迎好报歹，而且会当讲将心比心将心比心。但是我把这个题目用更较会当了解的迄个方式甲描述，安尼来讲，虽然艰苦，后来舒服啊。虽然一开始真艰苦，虽然一开始拄着遮尔大的迄种的攻击，也是拄着遮尔大的这个失落的事。确实，你唔通袂记住，主的确要甲咱同在，主的确要加做咱的后咱的安慰，也会通加做咱的祝福满满。所以，今在伫这中间，虽然约瑟伊拄着安尼大的试炼，但是今在上帝就是要互伊有归母伫伊，行伫伊所变办的方向的这条路，就要施恩祝福伫伊。互伊无搁再因为安尼的造物，安尼来失落艰苦。我知伫咱生活上，有时阵咱若拄着无欢喜的代志，也是无公平的代志，一定会安怎呢？一定会来讲，不公平啦，不公平啦，无公平，无公平。为虾米对别人安尼，对我就安尼？我是讲我有人对我较好，结果永远拢对别人较歹，我还要安尼无公平。我会记起讲，我细汉的时阵，甲弟弟做工伫遐，甲爸爸妈妈扛不了。我拢会讲，爸爸你不公平啦！你想要对弟弟安尼啦？有当时弟弟嘛甲爸爸妈妈扛不了啦。讲，你想要对哥哥安尼？阮两个兄弟仔细汉的时上爱伫遐比较，但是即马大汉起来才知影，原来主的变法是无共款，因为人有无共款的恩赐，人嘛有无共款的迄种得到甲领受。虽然爸爸妈妈对我的方式，对我甲弟弟是共款的照顾、疼惜甲养饲，总是迄个栽培的方向无共款。亲像今仔日，我是要真做一个传道者，但是阮弟弟伊对即个学术，地壳的研究足有兴趣，所以伊是行迄个学术的，学术的迄个方向。所以伫这中间，虽然咱无看见足多的无公平，但是的确主要伫这中间，来。变办来判断。其实这个故事的一开始，咱会当对这个37章的这个一开始，咱就通看。因为雅各安怎来疼伊的这个囝儿叫做约瑟，疼约瑟较赢过其他迄11个囡仔。雅各讲总有12个囝，但是伊非常的疼啥？伊非常的疼约瑟，伊就是疼这个。较赢其他迄11个，所以其他遐哥哥会怨大啊无？一定会嘛，对无？就亲像我拄则的譬如啊，有当像我迄个时阵，我甲弟弟安尼做到计较的共款意思。而且咱看迄个第37章的第4节安尼讲，约瑟的哥哥，伊遐哥哥看见爸爸疼约瑟较赢过因的时阵，就安怎呢？就怨恨，起怨道。无爱甲伊讲和睦的话，无爱甲伊斗阵。第5节37章的第5节，约瑟安尼讲，伊又讲伊有做一个梦，甲因的遐个兄哥讲，我因的遮个兄哥就安怎呢？愈来愈生气啦，因为约瑟做一个梦，安尼讲，伊讲伊梦见，咱看对第7节开始讲，伊田里会在所困起来的遮个稻草。安怎咧？我徛起来，而且你嘛甲这困起来这稻草安尼来到我面前啊嘛，来甲拜，甲拍拜啦。讲因这兄哥甲这稻草，拢来用这个约瑟来拍拜啦。因这哥哥就咧想讲，敢讲你要做我的王啊？敢讲你要管辖我吗？
就是因为约瑟安尼的这张目，甲伊的话，互伊的这个听歌是愈来愈生气。后来约瑟佫做一张梦讲，伊梦见讲一头卖牛甲11个星拢伊来伫遐拍败。约瑟甲这个梦，甲伊的哥哥，甲伊的爸爸安尼讲了后，伊的爸爸也责备伊讲。这是啥物款的梦啊？总是伊的爸爸那个确实甲即个话仔咧藏伫个心内咧思考，到底这是啥物款的现象？这是啥物款的面貌？为虾米约瑟伊有法度伫即个面貌的中间感受到这是主要互伊的启示，也是要互伊有啥物款？指示的方法，有一天，当即个因这兄哥拢去饲养，去遐放羊的时阵，即个人家国伊当然嘛是会关心伊的囝儿，所以就派约瑟去关心一下因遐的兄哥的状况。人国甲约瑟讲，你去看，你遐的兄哥。是毋是平安？遐羊群啊，遐羊啊，是毋是安全？你倒转来甲我报。约瑟遵照爸爸雅各的指示吩咐，就前往去伫迄个所在来探访因的遐个兄哥。想袂到，一去到迄个所在的时阵，想袂到去到迄个所在，是即个约瑟伊要拄着灾害的时阵。嘛是伊要甲伊爸爸分开一段时间的开始。咱看今仔日咱所读的即个23节，就安尼讲。当约瑟到伫迄个所在时，因哥哥就安怎呢？就甲拍，就甲欺负，特别是安怎呢？甲伊迄领衫，迄领彩衣，迄领衫，就安怎呢？怎甲烫起来？甲烫起来了后，而且来24节安怎呢？怎甲迄个群体内底啦？可能安尼甲烫烫的，甲拍的，精精木木的。我甲搭落去迄个水坑内底空无水。讲到即个彩衣，其实伊毋是一领普通的衫襖条，即个彩衣伫迄个时代来讲，迄是一种尊贵，有一种特别的意义，就是讲父母对即个囝儿特别疼惜、特别注重，也对即个细囝有期待、有盼望的一个记号。亲像原住民共款，咱有去迄个原住民，因为迄个部落去参观，也是去欣赏因表演的时，你一定我相信大家拢有注意的。原住民因的迄球场啦，还是因的丢乐啦，还是因的啥物事，因拢有因的衫。原住民的衫是袂使黑白穿的这就亲像今仔日约瑟的这领彩衣同款。为什么约瑟有这领彩衣、这领衫，都是尊贵的一个象征。一个表示做特别祝福的记号，但是伊的遐个兄哥安怎呢？犹原非常的怨恨甲刻意，因为伊认为讲伊即个细汉的弟弟为什么要挑战权威？为什么要安尼？就是讲伊明明是上细汉的，应该爱听这个兄哥的话，听爸爸的话，安尼结果竟然伊是安尼伫遐做即种的面貌。变做讲爸爸甲因遮个兄哥拢爱甲你拜访，当然因遮个兄哥是愈来愈生气啊。当约瑟个因遮个哥哥因是对即个希伯伦教事件迄个所在去迄个饲养啊，因伫遐咧计划要杀害、要害死伊的即个小弟，要来甲害，而且甲伊ฮ็伫迄个。迄伫迄个水坑内底，而且因遮个囝佫去计划一项代志，讲即领彩衣安尼甲烫来了后，敢有可能安尼遮尔完整遮清气安尼行的？无可能，所以因遮个囝佫去做一项遮尔代志。就是安尼去杀死即只羊仔，敢毋是？而且羊仔毋是会流血，流血了后，因用即领彩衣去安尼运迄个血啦，意思讲迄个约瑟。拄着灾害啊，约瑟去迄个野兽食掉啊，安尼。所以，当因遮个兄哥安尼做即项代志了，倒去，甲因的爸爸讲，阮捡着即领彩衣啦，这是
约瑟的猜疑啦，伊去互野兽吞食去啊啦。做老爸的心是啥？一定非常的艰苦，非常的郁卒。哎哟，how会安尼啊？我派阮即个后生，派恁即个小弟去甲恁关心啦。啊，恁即个阿兄佫是咧创啥？竟然无甲伊保护，无甲伊帮助，你互恁即个小弟安尼活，互即个野兽安尼食掉去，安尼。但是事实敢是安尼？毋是，因为因遮个兄弟安尼想要暗藏事实，想要甲因的迄个怨毒安尼，真正是安尼的报复。总是约瑟个兄弟呢，因看见伫这奴隶有迄个以实玛利要前往埃及的迄个安怎呢？迄个行李人以实玛利人，因就将伊的即个小弟约瑟甲卖互即个以实玛利的即个行李人，互因安尼甲伊的小弟带到埃及去啦，带到埃及去，而且安尼不专卖互迄个埃及王的迄个侍卫长叫做波提法。转互伊去迄个波提法遐来做一个奴隶。但是，咱看见即个约瑟安尼的做，咱实在心内一定会感觉讲真同情，感觉讲足唔甘。原来人性的怨恨、人性的报复是遐尼的恐怖啊！因为伫咱的现实生活中间，有可能去互陷害。去互出卖，也感觉着讲，活伫即个世间，也阁有啥物不茫的时阵，会对即个生命，对即个生活，感觉着冷淡阁无奈。但是约瑟，伊并无因为安尼来退缩，伊无因为安尼来怨叹，伊检采伫伊所处境中，伊伫迄个所踮的迄个处境中，伊犹原安怎呢？逐天来忠心信靠上帝，伫伊所踮的环境，伊遐尽心尽力，伊要伫迄个上帝定定的时间，迄个时阵来请做人的祝福。因为伫迄中间，约瑟伊互迄个关伫迄个迄个家业内底，为虾米伊互关伫家业内底？伊嘛是去互陷害啦。去互波提法因太太甲陷害讲伊家己，但是事实上甲有家己并无。你看，所以这有一句话叫做啥物？名字叫做“心关在于上帝”啊！心关在于上帝。保罗讲，伫即个罗马书12章遐，保罗讲过一句安尼话：无得为家己报复啊，因为心关在于我要报应啊！心关在于啥？在于上帝啊！所以保罗当时伫迄个罗马要传道的时，甲遐个会友安尼会勉励苦劝讲恁都毋通有迄个报复的心啊，毋通用歹报歹。虽然讲迄个旧约迄个时阵，咱讲迄个以牙还牙的即个即种的观念，但是既然主家做咱的阿爸父，主要为咱做公正的判断，甲安尼的一个处理。所以保罗就讲恁毋通安尼用歹报歹，心关在于上帝。对即个第42章，第42章的开始，咱就会通知影。伫迄个时阵，因才会听讲去拄着一个真大的迄个饥荒，甲迄种足大迄种的就是讲无饭食迄个所有食米食食拢已经无去。但是当即个约瑟要不伫即个埃及的所在的时阵，因为伊有智慧来为着烦恼，嘛为着迄个甲伊受乖假的纠正，甲迄个侍卫长伫遐来即个解惑啊，甲伊讲你为啥会做即种的明白？约瑟拢有法度来解释，对不对？约瑟拢解释甲足清楚，互因安尼真正讲有影哦，所以。感觉讲，因若无论做啥物款的地方，因拢会来请教啥？因拢会来请教约瑟。所以有一天，反正对约瑟讲，上帝竟然安尼指示你，可见无人亲像你有安尼的聪明甲智慧。不过，你通掌管我的家、我的国家、我的百姓，拢着爱听你的话。但是，独伫宝座顶，我比你较悬大。
41章的41节，法老就对约瑟讲：我就要指派你来治理埃及的全地啊！但是当时几乎变满天的约瑟开了各位的迄个大卫的册窗，将这个粮食给埃及人。但是呢，伫埃及迄个所在，迄个饥荒是哇遐尔大，各地的人拢前往这个埃及的所在去，拢要去遐买美牛，要去遐买食食，因为这个饥荒实在是相当的严重。约瑟伊有安尼迄种无畏惊、无惊吓的心怀特想，互这个法老，也是互迄个埃及遐的百姓，咱后来看见讲，哎呦，你虽然是别国来的，但是你的聪明甲智慧安怎呢？超过阮所想象啊！你有法度甲解嘛？你也有法度讲出这样有智慧的话。原本是一个无起眼的角色，法老竟然命令伊安怎呢？互伊会当来治理这个国家。但是这敢是约瑟伊一个人一开始就有的能力，无可能。嘛，毋是伊拄着患难的时才有的，嘛毋是，是上帝已经甲约瑟三角定的。检菜要互因的这兄哥，伫安尼甲伊合派甲攻击的中间，要显明主的应许甲安慰，伫约瑟的心里。咱对迄个42章开始就会当来看，第42章第一节开始安尼讲，雅各看见讲，有听见埃及遐有粮食有通买食的所在，伊就对伊遐囝儿讲：恁通落去到迄个所在，恁通去埃及迄个所在来买这美牛甲食食，互咱通活地袂直到死。所以约瑟伊10个哥哥，讲落去到伫迄个埃及迄个所在，去遐来买这美牛甲迄个食食，但是来买美牛的这人的中间，因为迦南迄个所在嘛有饥荒，当时治理埃及地是约瑟啊，约瑟伊这个法老的授权，伊来治理这个国家的时，迄个时阵其实咱话呢，约瑟已经认出这10个人都是伊的兄哥，约瑟的哥哥因来啊。因对我话呢，因就拍伫地伊来伫遐下拜跪拜。约瑟看到因哥哥的时阵，伊会认得伊，但是确实安怎呢？假做无熟悉。因讲一寡严肃的话，问伊讲：恁对我来？伊讲：我是对迦南地来的啊！因为伊看到伊遐哥哥来的时阵，伊遐哥哥看到这个约瑟，但是毋知影讲，伊就是因的亲兄弟。既然大咧家己伫安尼看法，所以约瑟的迄个梦是真啊假？真的啊，真正因为伊遐的兄哥一日来因为看到这个官长，也是看到迄个国王的时阵，当然爱有一个动作，就是拍台安尼。但是这个约瑟当时的这个角色的确袂细所以讲当然因遐的兄哥就安尼来甲伊拍台，但是。伊约瑟伊原来来保持安怎的劳心在在，因为好戏在后头啊。约瑟对因的兄哥讲，来45章的第3节，就是咱今日所看的这段经章。第45章的第3节讲，约瑟伊就对因的兄哥讲，我就是约瑟啊，我的爸爸还伫咧遐无，你的伊的兄弟袂回答。因为拢伫伊的面前安怎呢？伫遐来摇摇喘。头一句话对因遮个哥哥来讲是安怎一种的毋敢相信。咱讲去讲啥？晴天霹雳啊！沙利，你就是我的兄弟哦！安尼这后壁搁安怎呢？这后壁搁互因遮个兄哥毋敢相信讲，我安尼甲你出卖，我安尼甲你合派，你原来从未来到埃及这个所在，你竟然会当坐伫这个王位的顶端来治理这个国家，而且伊就更较清晰讲，我就是你的兄弟约瑟，就是互你卖到埃及的，我就是你的兄弟。好，这个时阵因哥哥的心内一定会安怎呢？毋
敢相信搁安怎咧，感觉歹势就变笑，对无？当时搁安尼甲伊怨恨、甲伊攻击，但是今仔日当伊看到因的兄因的即个弟弟的时阵，因的心实在真正讲见笑是见笑，但是这的确是主要伫这中间来安怎咧用好来报害，以德报怨。所以箴言迄个25章，箴言25章迄个所在有一句话安尼讲，安尼做，你就是将火炭放伫迄个对敌的头壳顶，耶和华也要锁你。这句话啥物意思？箴言这句话意思就是讲，咱用好报歹。对敌虽然甲迄个火炭弹回来，互咱受伤，互咱艰苦，但是咱甲这个火炭安尼甲放伫伊的头壳顶，毋是要互伊小点讲有够疼有够疼安尼，毋是啊，是要互这个对敌有机会来思考上帝为意啊，上帝的秘办啊，毋是讲互你伫头壳顶遐发烧啊。45章的第50拄安尼讲，即摆摆因为恁甲我袂到遮，恁伫遐艰苦心甲怨恨，因为这就是安怎呢？上帝找我伫恁来进行为着保全事，上帝已经为着恁。所以差派我来到这个所在，为着要互恁安怎呢？性命拢得到保护，为着要互恁安尼活地啊！伊爱因遮兄哥的心安怎呢？得到讨伐，伊爱因遮兄哥对这个这个信仰的启示中间去看，上帝伫这中间来掌管个第7节，上帝差派我伫恁来的进程，就是要互恁。通留伫即个世面上，佮要大大拯救、保全你的性命。所以来第8节关键的即10来啊，即个约瑟伊安尼讲，安尼看起来，找我来的，因带我来到即个所在的，毋是恁啊，毋是因为恁甲我陷害我才来埃及的人，是上帝差派我来的。伊就亲像我拿一条烦恼的老爸，会通做伊全家的主。并埃及全地的宰相，伫即个时阵，约瑟伊还阁无追究，因遮的兄哥的失罪时，还阁安慰因啊。伊用即个第8节安尼安慰因遮的兄哥讲：你拜托为着遮的代志，直接怨恨伫遐惊吓，也是伫遐无去相信。因为今仔日我即个小弟若无来到埃及即个所在，恁敢有通活的？恁敢有通会当来遮买遮的粮食，来得到得到食好饱，也是讲你伫即个患难中，你敢要有法度通拄着上帝甲你的同在。所以讲，在伫这中间，真正是主伫这中间来掌权，伫这中间来避难，为着就是要互因遮的兄弟之间的迄种怨叹、甲惊吓，安怎咧拢总除去，也互因兄弟之间恢复原本的和谐、和睦。因为会通真做会通真做大家互相的安慰甲怜悯。伫即个所在，我要引用即个马太福音第5章，咱都应该做熟悉即个八福第5章才论到即个八福八福。咱来对迄个第5章第7节遐开始来看。第5章第7节安尼讲，怜悯人怜悯的人安怎咧有福啊？有福啊！因为伊安怎咧，伊要得到怜悯。约瑟敢有甲伊遮个兄哥扣面？无，伊原谅因兄哥，所以约瑟伊赶快要得到怜悯，伊赶快要得到大大祝福。来第8节讲安怎咧？心清洁的人有福啊，因为伊要看见上帝。约瑟个心有清洁啊！约瑟伊无去想遐个歹个念头，伊嘛无想讲要甲伊遐个兄哥报复，也是要甲伊兄哥安尼复仇。总是伫即个伊做迄个迷茫中间，安怎咧相信？伊就伫迄中间来看见上帝。伫迄个迷茫的中间，看见上帝的平凡甲祝福。来第9节，互人好福的人安怎咧有福气？有福气啊！因为伊就要称做上帝的囝，有无？大家都爱互相和睦到底。虽然有时意见无相同，也是会有拄着无公平的代志。但是咱毋是要去甲人结果分开，咱是要伫这中间来化解，要互人和睦、和
和諧鬥陣的，安尼才是上帝的囝兒呢，是毋是？既然上帝講伊要做咱的阿爸爸上帝，咱是伊的囝兒，所以這點咱愛會記住咯。咱愛互人和平，互人和睦鬥陣，毋是對人佇遐加權結黨。那對人佇遐加權結黨，兼且就親像學約聖靈才會聽過迄種的念頭是有。上帝無愛看見人安尼的拆離，也是背逆，因為伊愛人和睦，愛好鬥陣。而且第30節講安怎呢？為着伊來受困迫的人有福氣啊！因為天國是伊的啊。約瑟為着要得到上帝予伊的這個智慧，所以安怎呢？伊就是困頓，伊無甲伊的兄哥計較，伊嘛無任何歹的念頭，伊嘛無伊是一個無下事的心思意念，伊甘願為着這個患難，這個艱苦安怎呢？來受困迫較困頓，所以伊就有安怎呢？天國是伊的，就是你有機會成做上帝國的囝兒啊！你有機會來親近上帝，你為着伊來受困迫，為着上帝話來征戰。好，這個部分咱會當看《以弗所書》第6章全部的武裝武裝。而且我有一段故事，實在是要甲咱大家做伙分享，因為佇這生活社會上。兼且足侪時陣就親像安尼，但是當咱要甲陷害，也是要甲攻擊的時陣，毋通袂記住，你陷害別人無成，你結果是互彼個人安怎呢？不只是得到人民安慰、幫助，而且佫舒服滿滿。有一個故事實在是相當的精彩。足久之前我聽有一個故事，講佇一個國家，有一個國王，伊要嫁查某囝，所以伊就開條件，伊就講條件，伊講。我的這個水查某囝要出嫁啦，來，恁若是有興趣的，這個查甫人，恁就愛安怎呢？佇這個湖裡，伊這個國家內底有一個湖泊足大的湖裡，足闊，中有一個小島，我會甲阮查某囝用存在去佇遐，恁逐個人就愛安怎呢？對這個岸邊的遊泳游袂去，看啥物人大聲游到這個小島面頂的我哋查某囝就嫁互你啦。好，講着安尼啊，全部安怎呢？這個查甫人安怎呢？當然是相當的暗爽，何故安尼啊？安怎呢？大家攏想要來試看覓安尼啦。講好，要帶着國王的查某囝做國王的囝婿，毋知偌好咧啊？敢毋是？足儕查甫人就伫遐報名。好，當迄天開始，就是講迄天要迄個選拔啦，意思就是講要來敲找這個國王的競賽的時陣，迄天足儕人佇現場佇遐看戲，但是嘛足儕選手一定佇即個岸邊啊，佇遐咧做準備啊，想袂到即個時陣，國王竟然宣布一項代志啦！各位，我甲你講，恁要跳的之前，先甲恁宣布一項代志啊！水內底有酷魚，水內底有酷魚啊！大家聽起來我哋講，哎呀，跳落去啊，我哋絕對叫酷魚安尼甲食。大家聽到講水內底有酷魚，大家有夠驚啊！大家都咧想講打係啊，啥物人敢跳落去啊？跳落去，阮死！當大家伫遐議論紛紛的時候，大家伫遐議論紛紛，忽然間聽到一個聲音，有人跳落去啦！這個人一跳落去的是，收夠緊啊！我敢若一個人爾，這個人收夠緊，收有夠緊的迄個速度，但是後壁嘛，幾啊隻酷魚安尼咧甲。而且真正收到中這個小島的時，伊飛去。現場我哋所有的這百姓，大家講，大家攏伫遐叫，講哎呀，國王的迄個競賽出現了，這個人就會當帶着這個國王的查某囝安尼，好，國王就派人使船過去甲這個準競賽甲伊查某囝安尼甲載回來，載回來這個華邊就來接受這個國王的祝福甲禮禮。當這個國王安尼看到這個準競賽落船的這個時刻，佮安尼聽了後，就甲問講，我親愛的競賽，你真勇敢，你願意接受挑戰，真好。但是你想我唔驚講，你唔驚叫酷魚，甲你食去啦。但是伊這個準競賽是1點
欢喜甲迄个暗爽拢无啦。伊讲一句话啦，伊讲我是来看戏的人，啊，都有人甲我合拍，搁甲我请回去啦。啊，我拖回去的时阵，到这内底空气遐尔多，一定要甲我退。啊，我这边较紧选你尔啦。啊，这个时阵，我讲原来是安尼哦。你唔是要来应征的哦，我内底是叫合拍的。我讲那有遮好康的代志，想到这个人是我。那有遮好康的代志，所以对这个故事咱看起啥物？你要共合拍，但是你唔知影讲，上帝的确要甲这个受合拍的人安怎咧，要为伊伸冤，要甲伊同在。就无互伊安尼伫迄个受合拍中间安怎咧来感觉到迄个失志，也是感觉到迄个艰苦心。所以我相信主的确甲咱三角同在。虽然一开始真艰苦，但是伫这过程的中间，咱必须经历到上帝甲咱同在，咱才会通得到满满的祝福，咱才通得到主真实的同在甲咱伫地。咱就无搁惊即个人为的迄个手段，嘛无搁再惊这个种种的歹人。咱有通会记住，主的确是咱的避难所，是咱的安慰甲扶持。咱来看这个诗篇46章迄个所在，46篇诗篇46篇迄个所在，就讲着耶和华上帝是我的避难所，伫危急中间安怎咧，通闪避，搁通安怎咧，通得到保护的所在。所以拄着任何患难的境遇，也是当你伫遐孤单无伴，也是伫遐失落的时阵，你要寻求啥？你毋是要去找求人，嘛毋是干那伫遐讨求兵，你爱求上帝甲你。你着求上帝，互你有困难智慧来面对，咱做伙来祈祷。听谈的慈悲，感谢你，愿你的同在甲引带带领。伫阮的生活上，有时阵拄着真侪的试探、甲攻击，甚至有人报复下害的手段。愿天的上帝求你伫这个中间来掌权甲平安，因为你要变行人民甲社会。主啊，既然你是阮的上帝，阮是你的百姓，你的囝儿，求你就互阮通得到安慰，也互阮会通伫患难中来经历到主你真实的同在。互阮无惊惊，也无累志，也无艰苦，也无迷失。主啊，求你教阮三角地地，亲像约瑟的这段经历甲伊的遭遇。虽然一开始互因遮个囝好的合拍，总是主你伫这中间你差派伊到伫埃及迄个所在，你为着要保全伊的遮个囝好甲伊。家己本身的这个性命以外，佮较伫这中间，阮要看见主，你是变行人民甲社会，也是互阮伫患难中的倚靠甲帮助。主啊，愿你的保守甲同在，无论过程是怎样，总是阮伫最后犹原较无得到的，是你的恩典，是你的引带。毋是阮的念头，嘛毋是阮的手段。愿主伫这中间来引带带领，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